是刘烨。现在呢，有一件非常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，那就是在2010年全美音乐奖颁奖盛典的红地毯上，我将作为这个国际的主持人和你做直播的连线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一直到11月22号的这个红地毯直播秀，这一个多月的时间里面呢，我将作为你和红地毯之间的这个联合，所以我将会到后台去，我将会做明星的独家专访，以及呢很多这个 party 我都会参加，为你去报道很多独家的图片以及新闻。还有，如果说你有任何的问题，想知道你有任何的问题想问哪个明星，比如说 Lady Gaga 也好， Justin Bieber 也好呢，你可以新浪微博叫刘烨小写的 LY， 刘烨中文加小写的 LY 都可以找到我。我不仅会不停的来这个更新最新的消息最新的图片，同时如果你有任何想知道的问题的话，记得新浪的微博去把你的问题 post 在上面，不论你想知道关于任何明星任何的问题，只要你写在上面，只要这个问题很有趣，我就会带到红地毯的现场，我会问他们，因为你想知道的就是我要做的。所以千万不要忘记，从现在开始到11月22号这一个多月的时间，在新浪微博上，因为我会在这里和你做第一时间的直播连线互动。